娘娘，您在想什么呢？这么入神。我一想到九王，心里就不是滋味。娘娘，您不会还是对他……我对他早就没什么想法了。我也告诉自己，不要再想这件事。但我一想到九王他曾经救过我的命，而这一切都是因我而起，我就觉得良心不安。娘娘，九王现在音信全无，我们就盼他一切安好吧。也许没有消息，就是好消息。无论如何，我希望他还能活着。活着，比什么都强。做了这么多面子功夫有什么用？你倒不如一道圣旨把我给判死，反倒不难。你以为朕不想吗？老九，朕没想到你一错再错，最终还是走上了一条不归路。我和你已经无话可说了，所有的事情都是我一个人设计的，别人毫不知情，他们全都被我给骗了。至于皇后娘娘，是我蓄意挑拨你们之间的关系，但是她对你忠心不二，毫无动摇。总之，一切都是我一个人的过错。你想给我定什么罪名，痛痛快快的来吧！九哥，把他们都压下去。是。走。齐胜，为何不速速判我？走，走。他们两个回来自首了。那这下，他们两个人都难逃一死了。丽丽，备上好吃的，我要去见杨言。杨言，看什么呢？都磨上了。我看蚂蚁搬家呢。这哪有蚂蚁啊？只有从一而终的人才能看到。是啊，就连蚂蚁都知道挪挪窝。你跟九王为何这么傻，还要回来？我是陪九哥回来的，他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红烧肉、小猪蹄儿，这都是我最爱的。慢点吃，慢点吃。姐姐，你给我送这些好吃的，你是不是要送我上路啊？你瞎说什么呢？我是看你在这种地方吃不到好吃的，才给你送过来的。我是有骨气的男人，不是进来只吃。要不是你向皇上投怀送抱，九哥也不会鬼迷心窍的去投敌。那是两码事儿。好，就算我投怀送抱了，他也不能干出投敌那种事儿。你终于承认你是投怀送抱了。那他就没想过，如果达子攻陷了平宁城，而我就在平宁城里面，我里外都是死路一条，他就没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那时候，九哥得知大势已去，我的父亲投靠了齐胜，赵王叛变，连你也变心了。你们都跟着齐胜，九哥他一无所有了，他只有一腔愤恨，只想杀了齐胜，赢了齐胜。赢了齐胜又如何？为了赢，他就能做出通敌那种事儿吗？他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呀！他得知你变心以后，就有了破釜沉舟的想法。
他心里的那些苦，你作为一个女人，你是不会理解的。是啊，一个女人是没有办法理解和原谅九王的做法的。但是站在一个男人的角度，我是可以理解的。换作是我也会那样做。现在看来，是我愧对于他。我刚才是私自去看了杨言，皇上要罚就罚我吧，别再给杨言添堵了。朕罚你做什么？朕知道，你看到杨言那个样子，心里难受。你一直把他当弟弟一样看待，如今他生死未卜，你肯定很担心。今天我看见他那个样子，真的很心疼。但是我知道，这件事我没有理由让你网开一面。说出来，无非就是为难你，也让我自己不好过。你可知道，九王为何会回圣都认罪？他想一个人揽下所有罪责，毫不牵连任何人。一开始，朕也很吃惊，不过后来便理解了。他会去通敌，朕能理解；他会回来认罪，朕也能理解。这才是他，这才像他的作风。我希望你相信我，与九王再无其他感情了，只是觉得他不应该这样去死。老九他作为一个男人，一辈子为情而去，可这情本就不属于他。他想夺回王位，可他在关键的时刻又做出了最错的选择，以至于到了今日这般境地，既要怪他自己，也要怪命运不佳。朕和他同为男人，能够理解他的所作所为。你就不问问，朕打算如何处置他们？我知道，皇上早已有主意。我再说什么，都是多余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九王通敌叛国，蓄谋弑君，理应处斩。但念其已有悔意，且主动自首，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先祖有爱护手足之遗训，故免其死罪，削其爵位，废为庶民，流放岭南。杨言因其年少，受人蒙蔽，念其初犯，不予重罚，充军北漠，5年后重返圣都，钦此。你这不孝子，还不叩首谢恩！要不是皇上仁慈，你等哪能逃得过一死？谢皇上不杀之恩。我一直在等你，我知道你是不会不出现的。我来是要把这个还给你。我送出去的东西从来不收回。人说出的话都可以收回，一个物件为何不可？你还在恨我、怨我吗？平宁之时，我是困兽之躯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伤害别人。如果我知道事情会这样，我当时绝对不会这么做了。我理解，所以我不怪你。今天我来，也不想再说过去谁对谁错。过去的，就当它过去了。我们从此互不相欠。如果当初娶你的人是我，事情是不是就会变得不一样？要我说，结果是一样的。这世界上有很多东西都是注定的，有些东西属于你，有些东西不属于你。人也一样，绕到哪儿去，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不是你的强求不来。皇上这次仁慈，叫你发配岭南，以后也要自己保重。